世界最强女子格斗家齐聚万冠军赛，即将创造历史，带来史诗级的一页。欢迎收看本期万集锦。万冠军赛。 和格斗世界冠军似乎注定要成功。有一次学校从县里面潍杉县里面来了一些老师，他们去选材，就是看一些学生适合去练什么体育，然后有很多老师就看中了我，然后也有老师在推荐我，然后是教练都看中了我，就是当。 靖南在2017年首次亮相万冠军赛圆笼，目标是为祖国创造历史。他与来自莱凯战队的阿普利尔·奥斯尼奥展开了一场激情四射的较量。Ready, go！ 画面上方红色短裤是奥斯尼奥，黑色短裤熊靖南。对，奥斯尼奥是防守之后要跟对方直接硬拼战力，哇！你来我往，双方都有命中对方。第一手。 熊靖南找机会打后手，但是自己也被对方后手迎击了。再有一个勾拳过去，顶到笼边。熊靖南被对手顶到了铁笼边。双方各抢了对手一个腋下。熊靖南现在是把重心往下压，防止对方把自己摔倒。 看他刚才企图的往下挣脱，对，出来了，带出来，但是又被对方挤过去了，又带出来，两个人跟跳华尔兹一样，在不停的旋转。哦，刚才熊靖南好像立个肘击呢，这个击到对方，不过好像没什么事儿。我估计呢，他仍然呢在站立的这个第一槽要打迎击，可惜臂展差了一点。对，中槽躲开了，打后手，两个人都拼后手，近身了。 熊靖南被对方抢了腋下，但当心要防摔。但熊靖南右手反抢对方腋下，而且双手已经大扣了。现在他不至于那么容易被对方摔倒了，膝撞。April 频频出膝盖啊，哎，对，两个人都来。熊靖南想要挣脱，要
拨开这个。现在奥斯尼奥是已经失去对熊静南的控制了。好，熊静南反把他顶到铁笼边。双方都是有膝撞了，但是双方的膝撞都没有命中对方头部，杀伤力差了一点，要勾腿摔倒地。好，熊静南拿到上位，要切膝过腿了。熊静南的左膝盖要滑出去了，滑出去已经到了侧向压制的位置，南北压制。换到另外一面的侧向压制肘击，这个肘击哇，非常重，这个力道好吗？对，力道很足啊。现在奥斯尼奥是拼命要把自己一条腿。对呀，顶进去勾住熊静南的一条腿，但熊静南是右膝盖已经跪上对方的肚子了，要做伏固，骑成了，而且做了个骑乘位的断头台，但是两个手还没有合在一块儿，如果两个手搭扣了，有可能会强攻。有没有？裁判已经在问了，在问，要逃，击打熊静南的面部，要破坏熊静南断头台，奥斯尼奥非常顽强。看样子他能不能过得了这第一回合呢？他在拉熊静南的手腕，他只要破开了，只要双手搭扣一破开，基本上就没有断头台了。熊静南现在还是要把双手拉在一块儿，但是奥斯尼奥是左手是想要去破坏，看熊静南能不能够再把两只手搭扣搭在一块儿。你可以看到他拼命的想要伸过去啊。对，奥斯尼奥的左手还是在破坏熊静南同侧的手，看他这个左手是要拍电还是要认输，还是要击打。他左手还是选择击打了2下熊静南双手松开了，逃掉了，松开了，哇！低扫后手没中，再打后手，这下中了，哇！已经顶到铁笼了，有机会，但奥斯尼奥已经击倒了，倒了！岛田玉要终止比赛，首回合 TKO 终结，最终还是没有，逃得了这一节，结果。断头台逃掉了。对，恭喜熊静南拿到万冠军赛首胜，也恭喜他第一次在境外首胜。在万冠军赛的职业生涯初期取得顺利开局后，熊静南继续长手前进，熊猫将重回战场，巩固自己的世界冠军地位。他的对手是米歇尔·尼克里尼。稍后回来，您将看到的是原子量级排名第1的选手正在执行一项重大任务。您正在收看的是《万集锦》。欢迎回到《万集锦》。9月3日，万冠军赛巾帼英雄震撼开打，原子量级排名第1的选手丹尼斯·三宝岩将自豪地代表菲律宾出战。这位未尝败绩的菲律宾人将在万冠军赛女子原子量级世界8人赛1/4决赛中面对韩国对手韩瑞希，下定决心要推翻本级别现任女王李胜珠的统治。三宝岩会不惜一切代价赢得比赛，并实至名归地取得金腰带的挑战权。三宝岩的第2场圆龙赛面对的是日本老将山口芽生。这位坚韧不拔的菲律宾女将，凭借精彩绝伦的表现，破坏了芽生的4连胜美梦。一方面呢，我们可以说丹尼斯是一位新生代当中呢非常有实力的选手；另外一方面，也能够体现出山口随着年龄的增长，他的技术、他的体能都在进行着慢慢的退化。体育比赛就是有这样天然的残酷性，对，而这也正是体育的魅力所在。旧王当死，新王当立啊。这回合的比赛，我们相信丹尼斯呢应该不会再那么轻易的让山口带进地面了。这个时候怎么利用自己身高和臂展上面的优势去做上部或者拳击的击打？山口呢，在输给李胜珠之后，在万是保持全胜的啊。那么这场比赛呢，如果今天万一栽在了丹尼斯的手下，那这个级别里面的整个格局就被改写。没错啊。我们常说的这个级别当中比较有优势的运动员，像影帽吉辛拉德赞、山口芽生以及李胜珠。那么今天我们看到丹尼斯这样的一个横空出世的运动员，未来可能会改变这个级别更多的分量。就是打破这个级别李胜珠的不败记录之前，先要打破这个级别里面山口除了李胜珠以外的不败记录。对。
漂亮！山口刚刚的2拳呢也是打在丹尼斯的面部，但是推开之后的迎击，同样丹尼斯打得非常不错。是，丹尼斯的出拳依然显得轻松而有弹性啊，这是体能的明显的优势。对，而且我们看他的直拳，几乎拳拳都打得非常到位。这样的一个运动员，他的打击成功率是非常高的。完全不吃山口这一套啊。他的防摔的技巧啊，已经是相当老练了。哎，你看，脚下的重心控制啊，非常自如。没错，现在反倒是他抢对手的腋下，快速撤到笼边之后，再做一个身位转换，倒是把山口压到了笼边。对。好的。伤口相当狼狈，他的右手呢已经很难再参与到防守当中了。吴瑾控制住对手，但是完全控制不了对方的左拳击打。而且这个时候的话，身高有劣势，同时体能也有劣势的山口呢，再想摔倒丹尼斯没有那么容易了。他刚刚尝试了一个勾腿，尝试了一个把重心下压，但是就是没有办法带到丹尼斯。他这个勾腿啊，真的是受身高的影响，够不着啊。没错。这回合比赛的最后1分半钟的时间。漂亮。今天光是看2位选手面部的一个所造成的超面大小，就足以看到这场比赛2个人谁能表现得更好一些了。此刻我们看到，在山口牙生和丹尼斯所处在的笼边这个位置。丹尼斯仍然用自己的上肢所有的力量压在山口牙生的身上，但山口呢既没有办法摆脱现在这个局面，同时的话也没有把局面带到更好的一步。是，只能是在笼边图耗体能。照这样打呢，今天山口是很难赢得裁判的判定的。对，在这场圆笼较量当中呢，我们看山口呢，如果把对方拉到圆笼中间来打，他的臂展劣势又展示得非常明显。但带到了笼边的话，对方的防摔能力又足以能够撼动他现在的优势。而且对方这个不是被动防摔，对方的这种站立击打、近体击打一直陆续有来啊。没错，而且他每一次拳的分量几乎都很重。是，你看山口来拼最后一组了，最后10秒了。丹尼斯，哇，山口打到眼睛都快睁不开了。是。山口整个人的肢体语言，我觉得已经很明确地交代了他对于比赛结果的预判。这场比赛，丹尼斯的确也是让山口感受到了2018年那个时候李胜洙对他所产生的威胁。还记得2018年那个时候，我们所提到山口牙生，就能想到，原子量级女子选手当中的冠军有力争夺者。但是现在的话，对于山口来说，他未来的每一步都可能会走得更加的凶险，越来越艰难。对，在这个级别更好的选手上来以后，越来越艰难。这样的话，也让我们更加的期待孟博，如果说来到冠军赛接下来的比赛里面，可能跟丹尼斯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结果 ？Ladies and gentlemen, after 3 rounds of battle, we turn now to the judges' scorecards. All 3 judges have called this contest in favor of your winner. By unanimous decision from the blue corner, Denise Zamboanga. 三宝岩战胜。
在全球舞台上一举成名的拉索赫纳上演惊人终结。现在我们进入到的是这场比赛的第3个回合，最后一回合。前手拳兑换。哦。斯坦普的这2下姿态看起来，他是想通过重拳，在比赛当中呢去做一些收益。他在站立上面要回到自己的舒适区了。哎，拉索赫纳2拳都被躲开了。漂亮！漂亮！从整个拳架和场上姿态反应来看的话，拉索赫纳打得更加的放松一些。但斯坦普的每次的回击呢，应该也会让拉索赫纳有一点为难的。今天有一点很难得，拉索赫纳到现在没有把斯坦普摔倒过一次，没摔成过一次。所以其实从整个核心力量的对比上来看，拉索赫纳也不占优势。而且就是斯坦普到现在给我们的感觉，他的保持平衡的这种能力也非常强，非常强啊！这种能力呢，也许有他本身从小练泰拳的功底在里头，但是呢，一定在防摔方面是下了大功夫了。对，当然的话，很多泰拳选手他们呢更多会把重心放在其中的一边腿上面，所以他只要能够保持那边腿的重心足够稳定，就有机会能够赢比赛。是。3分钟的时间，拉索赫纳的攻击范围也是受限于他的臂展和受限于他的身高啊。2个人身高都不高啊。斯坦普呢其实只有1.57米，但是今天看他站在站在这个拉索赫纳面前，好像他还显得更高一些。这个镜头拍下来，感觉2位选手1.8米、1.7米的感觉。哎，是。漂亮。前手，不知不觉间，我们其实看斯坦普的比赛也看了2年多时间了。没错，对，从当时在那绑脏辫的一个小姑娘，应该是她是从18年开始进入到万冠军赛，对，快3年了啊。2年多，快3年了。她的变化还是非常大的，非常大。我记得当时在采访她的时候，还是一个很腼腆的小姑娘。没错。斯坦普在万的第1场比赛，应该就是和小庄进行的那场比赛。没错，他第1次挑战小庄的那场比赛。要知道，斯坦普菲尔泰斯到目前为止才23岁。是，大家看他这个大头像不像李宇春？这段时间斯坦普打迎击的时间更长一点，场边的裁判也在提醒。好的，再接中扫。下潜。再转移带倒了，不错，带倒了。今天难得主动带倒。斯坦普菲尔泰斯在下位的防守也很从容，有没有机会通过核心力量的方式把对方再顶到自己身下？漂亮，近距离在摆脱对方的同时，还打出一些掌击和肘击。是。还有30秒钟时间，这段时间如果说斯坦普呢能够打出一些有效的进攻，甚至出现一些降服的话，他就能确立比赛的优势了。漂亮，希顿防住对手，重回站立，头被控制住了。哎呦，这个位置对斯坦普来说比较麻烦，这下危险了，要再坚持10秒，危险，危险！斯坦普，哎呦，天哪！最后时刻，斯坦普菲尔泰斯。斯坦普
姆菲尔泰斯，哦，他的意思是他的手上不是在拍，他觉得是裁判错判了他的意图。但是那下拍的很明显呀。对呀，他左手那下拍，很明显啊。为什么？斯坦姆菲尔泰斯，我觉得自己出现了误判。我们感觉按道理说最后10秒不至于坚持不了，对吧？哦，这个角度，其实在这个时间点、这个角度、这个位置，裁判只能通过你手部的姿态来决定你是不是要放弃比赛。你如果不出现这种嫌疑的话，不要做这个动作，是吧？对，这个他呢，哦，确实节奏上面呢，他只拍了一下，对，有一点这样，但是打了一下，然后他自己觉得自己赢了。你看，他起来觉得自己赢了，再看，但他怎么赢呢？对呀，他不可能赢啊，他没有降服对手，怎么赢呢？他的左手在干什么？我们注意看。这个角度，我觉得如果我们俩是裁判，我们也会觉得他是拍。会的啊，我们也觉得会是拍。尤其是对手呢已经做出一个近乎于降服的动作，如果你这个时候做了一个轻拍的动作的话，已经很明显了。你不要做这种容易让裁判可能出现误读的一个反应。大家想一想，当时熊晋男做的那个动作是，其实是比了一个大拇指，对吧？这个活生生的例子摆在面前还不够吗？斯坦普非常不服气。 This match was presented to you by Food Panda. Ladies and gentlemen, your referee has called a stop to this contest for your winner by way of submission, Aliona Rasuhina. 说实话，如果不是最后的这一次意外的话，单看前面2回合多的比赛内容，应该是斯坦普获胜概率很大。没错，非常大。所以我们对于最后10秒他被带进地面再被降服感到非常非常的意外，但是结果确实就像我们所看到的一样。斯坦普菲尔泰斯尽管说改头换面，尽管说他的技术让我们看到他这2年间的飞速进步，但他不得不承认的是，这场比赛他遇到了一个硬茬。是。 我们会想起熊晋，再来看一下这个把位，再来看一下这个位置，对，是从肢体语言来说，确实是拍了。你的颈动脉、你的呼吸器官完全被对方所锁住的情况之下，你在做出这个拍的动作，裁判出于保护选手的目的也好，也要去终止这场比赛了。 拉索赫纳和斯坦普之间的恩怨将继续在万冠军赛巾帼英雄中上演。2位来势汹汹的原子量级选手将在万冠军赛展开正面较量。这场史诗级的2番战将决定谁能离金腰带挑战权更进一步。稍后回来，您将看到的是 KO 艺术家孟博的目标是成为中国的下一位万冠军赛世界冠军。您正在收看的是万集锦。 欢迎回到万集锦。9月3日，万冠军赛巾帼。这场比赛，他的对手罗拉巴林呢，是一位比赛作风非常顽强的选手。如果在比赛里面呢受到连续的击打，他也不会选择退缩，甚至选择拍电认输。所以说，我们要看看孟博这场比赛要选择什么样的办法去克制对手。这个时候把对方摔法带进地面之后，反倒是罗拉巴林在下位打得更加积极一些，连续的通过一些零敲碎打，再给孟博不给他喘息的空间。 孟博处在上位，今天这场比赛呢，刚刚开场就被带进了地面。孟博呢在摔跤和拳击方面都是不错的，而劳拉巴林呢是一位巴西柔术的子代，是一位地面系的选手。但是劳拉巴林在之前的比赛里面也被证明了他的无道服的比赛呢，被对方降服的概率也是挺大的，尤其是碰上像三浦或者是像山口牙生这样地面技术很强的选手。是。 孟博进入到地面之后，我们看看他下一步该怎么部署，因为他的拳击技术、他的摔跤技术都是平常训练当中的主要课程。是。在上边不要太激烈。
孟博的过去的2场比赛，他分别是通过降服和击打，在比赛当中获得胜利。当然，过去的2场比赛呢，距离现在的时间都已经超过12个月了啊。没错，比赛是18年的10月份，真是憋坏了。孟博的这次备赛期，他的休赛期相对来说算是比较长的，这也是给到他一个提醒。那么接下来的话，他的一个比赛风格应该往哪个方向去转变？是，包括训练当中，有时候一些训练细节可能还要抠得更好一些。是，2次的伤病都是训练当中出现。我们看劳拉巴林这个腿上的扣被孟博给挣脱开来。是在下位，劳拉巴林尝试做一些兔子蹬鹰。好的，扫踢。好的，破坏一下，借着低扫这个机会，是孟博还在左右的游移来找能不能够过腿的一个可能。当然，台裁呢也在判断，有可能要劳拉巴林回到站立。对，台裁介入了。在之前的比赛当中呢，金南喜在地面出现的疏忽，显然也是给劳拉巴林提了个醒。这场比赛连续击打结束了，第1回合的比赛，孟博又是抓住了一个绝好的机会，后手直拳直接将劳拉巴林给放倒。我又要说，上次离开我那句台词了。憋了12个月，又是1回合结束呢。我们的这些中国拳手总是这样善于吊我们的胃口，期待太久，但是呢，总是能够在比赛的第1回合瞬间把全场的气氛带到100摄氏度。孟博的表现值得我们期待，确实这一次他这一拳完全值回票价了。我们再来看一下，劳拉巴林上步。后手拳虚的拳，但是孟博直接跟进，后手直拳把对方放倒了。1、2连击再看，他这个后手拳之后呢，还跟了一个前手，再看这个前手，这个后手拳就已经是把劳拉巴林给打晕了。是这个前手拳再跟进一下，是绝对的一个 KO 了。哇，确实从这样来看呢，在过去的2场比赛，当时期待着给孟博来配这个伤口牙撑，我觉得一点都不过誉，确实值得这样的对手。Ladies and gentlemen, your referee, Mr. Olivier Coste, has called a stop to this contest after 2 minutes and 18 seconds in the first round for your winner by way of knockout, Meng Bu. 哇，现场的粉丝、孟博的支持者们都是高兴坏了。过去10年里，万冠军赛中涌现了许多出类拔萃的女子运动员。在这场具有历史意义的万冠军赛女子原子量级世界8人赛中，世界级综合格斗明星齐聚一堂，争夺挑战万冠军赛原子量级世界冠军李胜洙的金腰带机会。排名第1的是菲律宾勇士丹尼斯3宝源，排名第2的是中国原子量级顶尖高手孟博，紧接着排名第3的是降服专家阿利奥娜·拉索克纳。排名第4的是前万冠军赛双料世界冠军斯坦普菲尔泰斯，排名第5的是韩国综合格斗巨星韩瑞希。9月3号，世界最强女子综合格斗家将占据万冠军赛巾帼英雄的舞台中心。万冠军赛女子挑量级世界冠军熊静南将卫冕自己的腰带，迎战米歇尔·伊格里尼。备受期待的万冠军赛女子原子量级世界8人赛第1回合将在当晚全部结束。丹尼斯3宝岩将面对韩国选手韩瑞希，阿利奥娜·拉索赫纳将与前双料世界冠军斯坦普展开2番战。此外，9月24日，3场史诗级的世界冠军赛同晚举行。万冠军赛轻量级世界冠军勇士李胜龙将卫冕自己的腰带，迎战尹玉来。万超级系列赛重量级踢拳世界冠军卡比坎将捍卫自己的皇冠，对阵门迪扎克。以上就是本期万集锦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